大家好，我是优记。各位应该也看到了，我的宝石和闪闪币数量现在还挺多的，感觉是时候来买皮肤了。正好今天官方刚刚推出了吉恩的新皮肤，这款是我们玩家的创意造型。虽然现在还无法用闪闪币购买，但我可能等不了2个星期了。反正我宝石数量还挺多的，花个150也不是什么问题。它的音效现在应该还有点 bug， 希望官方可以早日修复。普攻和大招特效感觉做的都很不错，个人觉得非常值得大家购买。这款皮肤的开场动画感觉也非常帅，那我们就来花这150颗宝石吧。解锁完皮肤，我们就马上来体验一下吧。操作方面可能还有点欠缺，希望大家能多多担待。
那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各位觉得这款吉恩的新皮肤怎么样？你们也可以在下方评论区分享一下自己的想法。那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大家拜拜。